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中市立图书馆馆长张小玲。今天要带大家走访，在今年7月29号新开馆的有“阅读小白宫”美称的台中市立图书馆外埔分馆哦。是不是马上感受到一股大自然的气息啊？外埔图书馆可是全台第一座环抱群山，也就是铁砧山、火焰山山景，并同时能俯瞰整个校园绿地的特色图书馆哦。来到外埔，处处可见美丽的田园风光。图书馆的外观也特别采用了垂直分割、错落的设计，看起来就像是一起一起的田园景观，也像是书架上一本一本的书籍。外埔图书馆也获得了2018年国家卓越建设奖最佳规划设计类金质奖的肯定，根本就是一件大型的艺术品了。但不要忘了，它可是一间公共图书馆哦，而且还有非常多便捷创新的设计巧思，就让我来为大家一一介绍吧。为了能让大家安心阅读，进入图书馆前务必要遵守防疫规范哦。疫情警戒期间，图书馆的防疫指引规定，室内容留人数100人为上限，实施10连制，量测体温，还有手部的消毒。维持安全社交的距离，全程要佩戴口罩，并且禁止饮食，配合防疫规范才能进去美美的图书馆哦。外埔图书馆采用了 RFID 自动图书系统，靠着自助借书机，还有我们中视图的手机 App， 就能自己一手搞定，不仅超方便又快速，防疫期间也减少了人与人之间的接触。在这里可以看到，只有外埔图书馆才有的小镇书食展，品读外埔好滋味，结合在地特色的农产品跟书籍，透过选书选物，展现外埔独有的珍贵在地农牧文化。外埔图书馆总共有3个楼层，空间很贴心的采用了分龄分众的设计，为儿童、青少年、亲子和乐龄族群量身打造舒适的阅读环境。今天馆长就来一一为大家开箱介绍。1楼有适合阿公阿嬷看书读报的乐龄区，宽阔舒适的桌椅座位，可以在这边舒服的阅读报章杂志。亲子共读区则有满满的童书，爸爸妈妈可以带着孩子来亲子共读。外埔图书馆贴心为小朋友准备了英语小书，让学习语言更有趣。还有多种类型的童书，想看什么书，通通借回家。2楼则是开架阅览区，外埔图书馆扩建后，现在拥有5万多本藏书，超过100种期刊，还有126个阅览座位呢。充满山景的大片落地窗，伴你轻松阅读。坐在窗边看书看累了，就远眺山景，欣赏外埔国小校园，感觉好惬意。而3楼则是青少年阅览区，这边最特别的是有超过2000本的漫画，最热门的《鬼灭之刃》《一拳超人》这里都看得到哦。另外还有无敌美景座位区，可以面对窗外铁砧山，一边看书一边使用笔电，令人心旷神怡呢。这里还有丰富的视听影音资料，今天如果不想看书，那就来看电影吧。除了阅读空间外，在3楼还设有60到80人可以使用的多功能活动室。在未来，不论是举办讲座或展览，都能够让外埔的生活机能更加完善。无论是想欣赏建筑空间的美感，还是从书架中拿一本书来阅读，在这里你都可以好好的放松身心，感受与山景伴读、大自然还有文学的能量。台中市立图书馆外埔分馆等着你来翻阅。